Hello， 大家好，我是摩根。上期视频说到正式服的多位英雄调整非常重要啊，大家没看的可以去看一下，可以知道目前版本该玩谁或者不该玩谁啊，赢在起跑线上。然后现在说一下全新版本的装备大调整，可以说这次的改动崛起了也打死了很多英雄啊，我们一起来看一下。首先是战士射手 AD 类的装备，破晓和碎晶锤的破甲比例从以前的 45% 降低为 40%， 铭文的穿透比例需要提高了，这个注意啊，避免穿透不够不能完成击杀的尴尬局面。然后是破军的武功从200降低到了180点，这个削弱还是比较致命的啊，降低伤害的同时也变相的在别人血量到一定程度了还不能打出相应的伤害，对 AD 加成有特殊加成的英雄非常不友好，类似鲁班、纳克露露、吕布等等这些英雄啊很伤。然后是无尽战刃的伤害，武功提高了10点，不过暴击效果从 50% 降低为 40%， 想打出以前高额的暴击数字不太可能了，如果还想打出那么多就要拼命的堆物理攻击了，暴击效果的高低毕竟是武功高低来填充的，大家要注意这个改动。还有一件冷门装备破魔刀，法术防御从50增加到了100，也就是到后期可以拥有400点法术防御，大家会用它吗？欢迎大家来到法师荣耀，这次是雨露均沾哦。首先第一个就介绍一件非常变态的装备，圣杯。小圣杯的价格降低了100，大圣杯的价格降低了130，不过新增了一个被动啊，如果法力值已满，每5秒可以回复 5% 最大生命值。对，你没看错啊，圣杯是可以回血的，以后没放技能出门被人家揍没血了，在塔下待一会儿就好了。不过这个效果只能有蓝条的法师来用啊，能量条或者无蓝条的英雄完全不会触发这个效果的，不要做多余的事情，这件装备只适合有蓝条的法师。然后是大冷门装备炽热支配者，极少有人用的装备啊，护盾值得到提高，这个暂且不提啊，并不多，不过新增效果触发护盾的同时可以解除控制。对，你没看错啊，自带进化，了解一下，想控住打死对面这个法师先问问人家身上的进化愿不愿意啊，这就相当赖皮了，可以大幅度提高法师的生存能力哦，不过解除不了压制、捆绑等特殊效果，东皇、张良、老夫子这些。法穿杖也得到了增强，血量降低了一些，不过法术攻击从180提升到240，这个输出相当可观了，60点法术强度可是够对面喝一壶的，想想一个回响才加多少了。最后是我们的法穿鞋子，也得到了神经病式的加强啊，增加了个新功能，每5秒可以回复25点蓝量。对啊，法师鞋子可以回蓝没毛病啊，那么大家看一下，圣杯加上鞋子回蓝速度飞快，蓝满了就开始加血，对吧，然后再带个炽热支配者回血回蓝有免控，法师在这个版本也太受宠了啊，特别是新出的嫦娥这么需要蓝，装备可以帮他搞定的，特别有意思啊。两件辅助装备也得到了调整，一个强一个弱，一个是极影啊，就是按一下可以给队友加攻速降低冷却的，这个以前真的没人用啊，可以说零出场率了，以后移除主动技能替换成光环效果，只要附近有队友就可以一直提供 buff 全程不停歇啊，或将成为最强辅助装备，可以取代精卫荣耀。为什么说取代精卫荣耀呢？以前精卫荣耀是增加物理和法术攻击的，加成还特别多，以后光环效果变成了增加物理和法术防御，相信也没人用了啊，这点防御可有可无。就会有人说了啊，那我两个都出，大家注意啊，光环效果是全队唯一的，就是你出两个也只能有一个效果，队友出了也不会产生多重效果的，只能有一个啊。那么本次的装备调整就说到这里，这还等个啥呀，玩排位抢中单啊，对不对，后期会为大家展示更多新版王者荣耀的内容，大家记得点赞、关注、收藏、转发一下，我们下期见，拜拜。